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阿伦在这生活，我来录音用品开箱哦。看看这个箱子不大不小哦，啊、呃，是挪克的这个啊、呃，之前非常热销的这个双人款的这个沙发哦，啊、呃，品名呢叫 SF 零一 TPU 户外充气双人沙发，货号 NH 二二 FCD 零六夏日夏。哎呦我的妈！<laughs> 这一个双人沙发啊，之前有一段时期非常流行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吧。好，首先要谢谢这位叫做 n o h a 的这一个朋友，就做这的一个开箱、哦、我没想到我一个双人沙发，体积呢竟然就是这么小的。这一个其实就有点像睡袋这样子的一个吧。 好，这一个沙发呢，它的造型就是这样子的、哦嗯，配置了一个蛮不错的一个收纳袋、嗯，它的感觉品质是蛮好的。好，希望不要太复杂。好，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魔术贴的一个绑带。 再来，它的其实整个沙发呢，是一体式的。嗯 这通气孔就在这里，其实可以看得到哦、啊。它就是这个靠着身体的地方呢，它是这种啊绒布的。好，下面呢就是一个比较厚的一个底座、底层。好，让我来给它充一充气吧，本上不要太吵哦、啊。 气泵没电了，换了另一个气泵。好，基本上呢，这个沙发呢已经完全充好气了，看到吗？它的设计呢其实是上下两片的。好，这个呢是用这一种啊，这种魔术贴来做一个固定。 对，所以呢，必要的时候呢，可以把上面这一片给拆掉，对，完全是可以拆卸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沙发的构造吧。就这样子的，上下两层这样子的一个结构。好，那我来试坐一下吧。好，嗯，坐上去呢，其实是有点像坐在那种。 气床上面的感觉哦，又是有点浮动这样子的摇晃的一种感觉。对，但是呢，如果在营地呢这样子坐着的话，应该也蛮舒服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里就有这个挪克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志哦。啊，它的表面呢是属于那一种啊是什么啊人造皮、绒皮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 对，我们来看一下充气的这一个孔的地方啊，就是这样的、哦，下面一个充气孔，上面一个充气孔。对，好，所以整个充气的过程过程就是这样哦。其实阿伦才建议，就是把整个充气阀打开，直接充气会比较快，因为如果通过这个上面这一层充气的话，嗯，因为有一些阻力的关系啊，所以会充的比较慢。 好，这个就是一个挪克非常受欢迎的这样子的一个双人沙发了。如果可以躺在上面的话，应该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吧。好，我觉得小孩呢坐三到四个小孩是没问题的，两个大人呢位置其实也非常足够啊，可以坐得非常的宽敞。好，所以呢这里是绒皮呢，这里就是普通的 TPU 这样子的塑料的一个触感。好，就是这样。 好，这个就是挪客的这一个双人沙发喽。好，如果喜欢阿润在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点赞、分享哦。这是阿润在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分享。开箱，嗯，这个就是挪客的这个双人沙发。拜拜。